施工准备：铺设土工部，分层填筑预压图，同步沉降观测、放置、沉降观测、沉降评估与预压图卸载。1、施工准备：根据设计纵断面及横断面图，填筑相应段落至机床底层顶面。2、铺设土工部。先在填筑面上铺一层土工布，规格为每平方米100到150克。土工布幅与幅之间搭接不小于0.3米宽，土工布铺设宽度不应小于同层路基宽度。3、分层填筑预压图，同步沉降观测，预压荷载填筑。预压土不可使用淤泥土或含垃圾杂物的填料。填筑过程中，第一层填筑土采用轻型机具摊铺后加实，以免压迫土工布。堆载预压荷载需分级逐渐施加，确保每级荷载下地基的稳定性。一般预压土填筑每层厚度不大于0.4米，填筑完成后采用中型碾压机具压实。桥尾端采用不小于 HM 长度的袋装土堆载预压，以避免污染桥台。预压土填筑横断面边坡坡率为1:1，纵向边坡坡率非桥台段为1:5，桥台墩为1:0.5。填筑完成后，将土工布回折于预压土底面每侧宽度不小于2.5米，并用土压紧固定，避免预压填料流失，污染路基。堆载预压过程中，同时进行沉降稳定观测。陆堤中心地面沉降速率不应大于每天10毫米，坡脚水平位移速率不应大于每天5毫米。按设计要求设置沉降观测设施，做好测量记录及数据的整理。堆载预压过程中应保护好沉降观测设施，当有损坏时应及时恢复。观测频次一般每天1次，当沉降量突变时每天2到3次，2次填筑间隔时间较长时不少于3天1次。4、放置沉降观测，预压期一般不宜小于6个月，第1个月观测频次不少于1周1次，2到3个月2周1次，3个月以后每月1次。5、沉降评估，建设单位组织、设计、监理、施工单位参加进行卸载评估，评估通过后方可卸载。6、预压土卸载，当堆载预压时间达到规定要求，且通过沉降评估时进行预压填料卸载。卸载填料采用机械挖除，不能污染路基。最后一层应人工清除，堆载面清理应达到验收标准。卸载后的填料应运至指定地点堆放。